啊，哥，迄个杨教授、杨院长吼，会介绍啦吼。啊，其实吼，今仔真欢喜吼，有即个遮特别的机会来到咱遮吼，用迄个双语来演讲啦吼。咱今日双语吼，就是迄个台语佮英语吼，因为迄个蔡老师伊讲伊是外文的老师吼，我其实我足怀疑，毋知影讲英语袂，我拢听着伊讲台语啦吼。我想伊英语应该是比我较好啦吼，啊，我就讲今仔若成功安尼吼，迄个。台语若吐袂出来吼，讲一下英语其实也无要紧安尼啦吼。啊，若要讲国语也无办法，无法钱安尼啦吼。好，啊，我想吼，其实迄个杨教授客气啦吼，因为伫即个精神医学上吼，其实伊，我想伊的贡献吼，应该是吼，尤其恁迄个成大即个团队吼，的贡献应该是比较大吼。好啊，拄仔大概拢有甲我介绍过啊吼。其实咱这迄个蔡老师讲，伊这要顺续录音起来，要起来做研究吼，因为。其实台语，若我讲咱南部就好，南部台南腔差不多分两种啦。我简单分两种，一种是都市腔啦，台南市的正港迄个安平腔的啦。吼，啊我吼，阮爸爸是台南市啦，不过我细汉拢伫台南县，伫高雄出世啦，啊尾读北河国校，啊即满多伫新娘，所以我这吼，咧正港腔的就对，吼较粗鲁啦，吼歹势啦，吼等下万一若雄雄讲一寡迄个较粗的吼，迄个无法度吼，因为咧阮较正港的啦，吼。好啊，所以吼，我今日要来介绍精神医学。啊，其实吼，我要来的时候，我就咧想讲，因为这有的从阮太太伊读电学的啦吼，伊讲伊那咧演讲拢爱讲人听无，佮表示讲足强的安尼对啦吼。我是讲我讲啊，我若讲啊恁听无吼，毋知是我牛还是我含慢啦吼。所以我今日吼，迄个杨教授你就少忍耐者吼。我今日讲互大家听有诶安尼，啊我大概吼，敢若讲故事安尼互大家听啦吼。因为你精神医学这个物件到今犹佫坦白讲。若要摕迄个诺贝尔 prize 吼，其实在做精神学的研究，因为足侪物件拢还阁无了解吼。啊，我今日大概用广告书啊，让大家了解，讲实在吼，咱这个世界吼，无阮这的精神病的患者吼，这个世界会足无聊的吼，大概是安尼啦吼。啊，因为要介绍精神医学吼，所以我想足简单嘞吼，今日大部分拢是图啦，还是相啦吼。啊，有几个较专业的先甲大家讲者。其实咱咧讲这个精神医学、精神病吼，第一个问题。就是讲，什么吼叫做 mind 吼心智的这个吼，来讲心理吼，啊，这个心理吼，简单讲，心理咱若伫咱的医学内底有心理学，啊，嘛精神医学科吼，这两个人会常常咧搞，安尼弄袂清楚吼。其实心理的意思吼，心理的意思就是讲 mind， 啊 ，mind 就是讲啥，就是包括这三项啦吼，你的想法，啊，你的心情，啊，个你的行为，大概就讲，来讲用这个。现象咱看会到，大概分这三类就对啊。所以吼，伫精神医学咧分类，什么病、什么病、什么病，大概吼，就是照这三类来分，一直分、一直分、一直来、一直分、一直来安尼吼。啊，我等下就是大概要照这三类吼，这三类的病吼，啊，讲予大家了解，讲大概是用这个分法的。啊，其实精神医学咧诊断吼，到目前为止，坦白讲，无讲介科学啦，吼。你若讲，假如你另外，你若有资金吼，你若讲精神有啥问题，你叫迄杨教授看吼，伊袂讲摕一个迄落，迄听诊器拢甲你听头壳，听你讲啊，你这什么病吼？啊是讲你拄仔入去啥物货？其实精神了拢听拢医生怎啊甲你讲，敢若法官来讲啊，你有病无病？讲啊，咱啊袂检查来讲啊，阮这免检查，阮这已经吼，精神科即摆的诊断就是用遐个遮个现象吼，遮个镜头啊，种直接来安尼吼。直接安尼有一挂 criteria 吼，所以讲有一挂吼一挂 criteria， 你啊你讲安尼直接哦，啊你查什么病安尼，所以唔是用从生物的医学安尼用什么检查来做吼、哦、来做确定的诊断就对啊吼、哦、啊，所以吼、哦、大部分就是会当讲分做这三项啊吼、哦、啊，所以那精神医学含心理有啥无共？就讲精神医学本身是一种脑的科学，就是讲伫脑的这个内底吼，除了脑本身的这个脑的结构这个以外。啊，搁去看伊内底所变出来的、变伫外口的这思考啦，还是讲心情，还是行为，这个吼、哦，这个展出安尼。啊，所以就是讲，有的人真正是脑会破病。吼、哦，我等下第一个我要介绍的人是这个 Van Gogh 吼、哦。啊，这个 Van Gogh 吼、哦，这个梵高伊这个人，其实伊坦白讲，伊其实伊脑也破病，啊，伊的精神也有问题，伊的行为也出问题，吼、哦，啊，伊的心情也有问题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其实唔过咱即摆来看个，伊可能是一个脑的病。啊，影响出来安尼吼，所以基本上来讲，精神病、精神吼，还是讲精神的破病吼，是脑本身有破病，只是讲唔知影讲到底是吼
出什么代志安尼，目前也阁无讲解了解安尼了对吼，所以好啊，所以即马吼，即马大家互大家了解，所以咱讲即个，什么叫做精神医学 psychiatry 吼，精神医学坦白讲，来用美国精神医学会一个足简单的概念叫做 brain meets mind 吼，就是讲脑去拄着心理安尼了对啊，两个小度安尼啦吼，好啊，所以咱即马来是讲吼，讲安尼到底一个人要安怎讲有病阁无病啦吼。所以一般来讲是安尼，你若一个人来吼，假使讲有什么状况来吼，大家才先分化讲有病啊无病啦，吼。啊，这有病啊无病吼，简单讲来用这个世界卫生组织 WHO 吼，就是用这个定义啦，叫做看你，就是讲即马人卖讲啥，就讲看你所表现出来吼，有达到这个 harmful dysfunction 无啦，吼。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啦，假使讲今天我若失恋啦吼。今天我若失恋啦，啊，我失恋了，我就无想要去啊，吼，吼，啊，不过到尾考试的时候，我也走去考试吼，啊，虽然无一百分，不过六十分安尼吼，吼，啊，我本来我成绩假使拢考八十，我这边考六十，当然这有些我退步啦，吼，哎，啊，不过我阁去好好考，安尼还阁无严重啦，吼，因对我阁无伤害，啊，不过我若心情歹哦，歹到我连考试我都不爱去啊，吼，吼，我啥物拢不爱，啊，拢不爱啊，安尼，若讲安尼。我咧判断就讲，安尼这对家己可能有伤害性啊，这可能较严重，吼、哦。啊，佫一种是安尼，吼、哦，即阮文静电脑拄着我是甲拄一个尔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人吼、哦，伊有迄个鳞癌啦，吼、哦、，breast cancer， 啊，伊诊断鳞癌了无偌久吼，不、哦，其实进前伊就离婚啊，一个差不多五十岁的福建人吼，啊，进前就离婚，啊，离带两个囡仔，啊，结果得了这鳞癌，算第二期的，啊，因一个囝足有效的安尼吼，吼啊打工啊，即马啊，毋是要去赔伊钱吼，结果出车祸啊，吼啊，好个再无安那，我勒弄一个因个囝吼，我倒摆也歹啊，骨头也折安尼吼，哇啊，所以伊这个烦恼因后生吼，啊个来呢，因查囝吼，因祖先都无爸爸吼，啊所以较叛逆，啊以后佫出一寡代志，啊所以伊也烦恼因查囝，烦恼因囝佫烦恼家，啊就我心情足歹安尼，吼啊就感觉呢，活嘞无希望啊，啥安尼吼。做不出来啦！伊讲吼，伊去迄个董事基金会安尼看起，哦，伊逐条拢符合，伊有证啊。再来我看咧，啊，我讲啊，你就是拢创，我讲，就是我嘛是得去，吼、哦，去上班啦，啊嘛是得个，吼、哦，去看阮囝啦，啊嘛是个医生看。所以吼、哦，其实伊虽然是做不出来哦，不过吼、哦，伊该做拢做啊，吼、哦，伊该做拢做。我讲，伊讲啊，医生，我出来说，我讲迄个有证，吼、哦，我讲你即嘛用笑是吧？你较严重啊，吼、哦，我讲你即嘛根本。吼、哦，我讲你做这若无哭吼，啊就好啊。讲嘿，啊有诶吼，佮甲我讲啊，我嘛想要死死咧。我讲啊，你这样去做，我袂来想一下尔。我想要紧啊，吼、哦，啊像我嘛定定拄着迄失恋诶啊，怎嘛拄一个啊，吼、哦，伊讲吼，因、哦、迄男朋友劈腿啊，足气诶吼，伊、哦、就想讲要使甲弄死，吼、哦，伊讲哦，我靠，即个想法，我讲啊，你真正甲弄咧无，吼、哦，伊讲袂啦，我讲啊想也无办法咧啊，吼、哦，啊我讲吼，我讲你嘛甲弄，我讲吼，爱车拢停伫对，伊讲爱车拢停伫呾。我你有去考考咧就好啊，吼，还讲啊，医生娘咧讲，我讲啊，不你再去考考咧，总比你甲弄较好啊，吼，啊，其实就是，咱来讲，这就是讲回问题的一选啦，回迄受气安尼，吼，小透一下安尼对啊，啊，考下边啦，啊，考到我讲你若要考，你注意你唔能强，吼，唔能强协调安就好啊，嘿，我爱回医生咧讲，我讲唔要紧，咱就加减讨论，吼，哎呀，吼，啊，我你若拍摄讲你搞，我讲唔要紧啦，吼，所以吼。啊，咱来去讲一个上简单，你讲哎、欸，到底这有病无病？咱讲饮酒就好啊，吼、哦。你讲饮酒什么时阵叫做饮酒？饮家讲，总拢得酒多，还是讲阿卡好的人吼、哦？就是讲你饮酒吼，饮家吼，得肝歹去啊，吼、哦，你的肝已经 dysfunction 啦。啊，是讲你饮家吼，上班拢安尼滴滴答答拢无上班，哦，安尼你的社会功能嘛 dysfunction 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是讲你饮要倒来吼，怕某怕囝，吼、哦，啊，人际关系拢怕歹，这 dysfunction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你若讲啉酒，啊，即个你我拄仔讲的即个 dysfunction 吼，拢会造成家己还是别人的影响的是，安尼即个啉酒，都严重啊，爱有医生检查，简单讲就是用这个就对。所以，伫精神医学吼，阮的病啊，讲精，讲忧郁症吼，忧郁症阮就叫做 depressed disorder， 阮是用 disorder 这字哦，阮唔是用 disease 这字哦，吼、哦，你讲，哦，其实阮也上过上啊，即我就开始要问人啊啦，吼、哦，问讲。哦，其实这英语就是讲这 disease， 哦，啊，咱讲精神疾病，有人讲叫 mental illness， 哦，其实这 disease 跟 illness 这我那些话无讲，啊，阮精神科阮是用，那碰一下你听讲 mental illness 嘛，哈，啊，有人讲 mental disorder，
讲奇怪，你若不用 mental disease， 较少人用 mental disease 吼，因为你用这 disease 这个观念的是较生物性的病啦，吼，就是讲你大概这个病吼，你做检查，你伫美国看到诶鳞癌，搁伫日本搁伫台湾可能感觉迄个 biological 的病叫做 disease， 啊 illness 那边讲就是主观的讲我艰苦，吼我艰苦，迄叫做 illness 啦，吼。因为我艰苦，一个意思，吼啊啊！那医生讲，你在上面变个地址，这两个其实这个观念上无同。啊，我真正可以用 disorder， 就是因为伊真正唔是讲完全来当用生物医学，所以我用这 disorder。啊，这 disorder 呐，大家反应哦，这边有人会当反应者，大家代表反应安那？敢无？敢人当讲者？这哈、啊、怪怪哦，不，这我家己反正无标准答案啦吼，我是讲反正讲脱线啦，哦。都脱线，啊！都乌到就到迄条线，刚才一台车本来要驶去屏东，怎啊驶对？吼，怎啊唔知怎啊驶对？要台东去安尼，吼。DIS 就是招经营啦，吼。啊，如果你是招经嘛，就是讲，啊，乌到就是讲，原来都一个规律，啊，你怎啊无有对啊？吼。啊，所以我咧讲的意思，即我用 disorder 这个意思啦，就是讲，伊其实无一定伫生物医学找到真正的原因。不过咧，伊这个吼，伊来讲伊这个。想法、伊个心情、伊个行为引起 harmful dysfunction， 啊，伊就是其中的某一种一 disorder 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你若讲，所以譬如讲，你若讲，哎、欸，我敢是忧郁症吼，还是讲啊，我讲有啥物病吼？阮第我拢问讲，啊，你即马阁有咧上班未？讲有，啊，有我想安尼大概有问题，不过影响阿比较较严重啦，吼、哦，简单本来是安尼讲个对啊，吼，还是讲啊，我本来家庭主啊，我来退休啊，吼、哦，啊，我来讲，哎、欸，安尼你，吼、哦。伊若家人做，我讲啊，你阁有咧煮饭洗衫无？吼、哦，伊讲有啦，就哈，嘛是烦，唔过罔做，吼、哦，安尼，还阁有维持伊个功能，吼、哦，啊那安尼，还阁算 OK， 吼、哦，啊你若讲一个，咱讲 dementia 吼，咱讲迄个痴呆啦，吼、哦，失智吼、哦，你讲啊那一个欧巴桑人讲伊讲记忆定定无，啊这个煮饭吼，煮寡火袂记你禁啦，吼、哦，啊煮寡讲伤咸，盐掺袂阁掺，表示伊已经。有些 dysfunction， 哎呀，安尼得爱注意啊！伊这可能记忆有些问题，安尼吼，所以一般用这个 harmful dysfunction 来分讲有病啊、无病啦，吼。啊，今日无要讲介济啦，吼。啊，我就是讲吼，这个精神病、精神医学、精神病内底吼，我都讲一般人用二分法、两种分法吼，这精神病佫分一个简单叫做轻症佮重症的，吼。重症的吼，简单讲啦，重症的就是，吼，当然这是阮即马较不爱讲安尼啦。重症的，咱简单讲就是讲。起笑啊！呢，他白死啊！吼，然后赛科学是讲啊，这个破呀呢，吼，吼，然后这个吼，重症就是叫做 major disorder， 这个较严重，而且通常吼爱断言拢这个重症的，啊那轻症的吼，譬如讲就是什么紧张啦，啊，什么什么会惊啦，吼，还是讲会做梦啦，什么或者较轻症的，这大部分分是分这两种不同款的病，吼，啊，等下我大概也是我找一个病来讲我听，啊，这两个病差别差哩对，就是讲吼。那重症的吼，就是伊这个现实感歹去啊，叫做重症啦，吼。啊，刚才讲那重症，个轻症，咱来讲，吼，比如讲咱的观念讲，吼，咱来讲，一般咱台语来讲，啊，迄个人起痟，还是讲迄个人安尼，吼，破去，咱来讲，伊就是讲会足怪安尼，个感觉伊足怪，吼，就是讲伊的现实感无好。啊，什么叫做现实感无好？我举一个例啦，吼。迄我以前同我读南美中的时候，我住伫迄。即卖已经无啊！我住伫迄百达宿舍啦，边啊迄咱即卖迄个边啊迄个百达宿舍遐住伫遐。啊，阮就四个人住一间安尼啦。啊，我是隔一的啊，有一个隔一的吼，伊甲我讲伊，反正阮在咧洗身躯啊，有一支唔知哪，迄种公共的浴室啊，占一间安尼。啊，有一支，反正伊洗洗了唔知哪，不，伊拢用卡丁机位吼，伊唔知哪讲机位，啊，看着讲哎，啊，大家人甲烫光光安尼啦吼，啊，就讲迄个外面叫做蔡上映啊。哦，蔡尚明叫做蔡尚映，哦，伊讲会出来说，你这身裤拢无穿衫，我讲哼，啊本来无穿衫，伊讲，人我拢穿内裤呢，吼，我讲啊你穿内裤要啥，讲哼，啊我虽然着，我妈妈拢搞身裤拢穿内裤身裤啊，伊讲伊唔知讲，伊讲伊唔知人大家拢无穿衫呢，就这样啦，吼，啊所以啊我讲意思是安尼啦，假使有一日你也看一个人，就讲我穿安尼会使啦吼，来遮穿安尼还阁 OK 嘛，如果我有一日我若穿安尼这身裤，你看我有问题无？哈，我就讲，啊，我就顺续洗衫，顺续洗身躯。你若有一支我穿安尼洗衫，你看我有问题？还是破呀？吼，还是讲
我一日吼，我先去烫光光，不过我若有一日若看我伫身体遐烫光光，互你紧的吼，拢免问我意思，紧甲我送来去互杨延光医师看着滴，拢免问我吼，马上甲我送去。就是讲，我感觉迄个行为，不过我发生伫无应该发生的所在，迄个叫做现实感无好势吼。比如讲，咱讲拜拜吼，咱若中元节大家拢，我毋知恁遮有无中元节？好，可能无啦，一般拢会伫遐门口遐摆一个桌啊，伫遐拜拜有无吼？啊，咱咧看人大家咧拜，感觉正常啊。啊，即个问题是安尼哦。假使讲今仔毋是中元节，吼、哦，啊，蔡老师伫伊个办公室头前，我咧摆一个遐，伫遐咧拜，吼、哦，啊，佮上迄个暗时咧拜，咱就感觉啊，即蔡老师我咧破伊啊，吼、哦，因为都无应该拜嘛，吼、哦，啊，无佮讲一个佮较简单咧，像讲我即摆举一支麦克风伫遮安尼讲话啦，你看我有问题无？哈、啊，有，你讲，吼、哦。哎、欸，小问题对，我讲你啊，我拄仔对即马我讲差不多要二十分钟啊。你看我讲拢应该要算正常嘛吼。不过我来讲，假使真若完全无人，我就有问题啊。因为我拄仔到阵我拢咧自言自语啊，敢毋是 self talking 啊？吼，咱反正毋是坐我伫遐咧，吼，即马路人足济啦。有诶，我即马定定看咧咧，哦，刚才伊个倒一个，吼，倒一个耳机安尼无代志。所以阮咧反正来迄个 self talking 诶吼，我拢讲吼，你若惊人知，你家己倒一个。哦，你都有啥无啥，反正你一下讲人叫你咧讲电话，人较袂讲你精神有问题安尼吼。所以一公车到一个，吼，伊要安那讲，伊就讲，伊就讲，啊，其实拢内底拢无声啦，嘿，拢幻听了对啊，吼。啊，所以就是讲，咱要你若讲，所以就是讲，你若发现我迄个行为，啊是迄个想法、迄个心情，发生伫无应该发生迄个环境的时阵，安尼，即个就叫做较动静的吼。所以精神病内底有，咱古早咧讲的讲叫做精神分裂，啊，也是讲迄个叫做。哦，咱来讲，讲伊讲叫做躁郁症，哦，咱讲台湾叫特会笑，就是讲你不应该遐欢喜，是则欢喜该去行的安尼，吼，啊是讲咱讲忧郁症，就是讲不应该遐忧郁，啊忧郁到安尼伤严重，已经含正常人比无同款，吼，那安尼，迄个咱就讲叫做含现实脱节哩啊，吼，迄个叫做动症，一般咧分就是安尼，啊那唔是迄动症，啊就差不多轻症安尼，啊所以，吼，所以这是一个简单的分法就对啊，吼。哦，啊，当然你讲若破病的原因有分两个啦，一个是含身躯内底，我讲含脑管有关的。啊，这个那含体质内底这个有关的话，一般来讲拢是较动症的。吼、哦，啊，这种的呐，普通是来讲，食药的效果我那较好啦。吼、哦，因这是脑本身的变化。吼、哦，啊是讲脑以外，咱讲包括伊的荷尔蒙嘛，引起伊的这个免疫系统、免疫系统，我那拢会影响。啊，而且外靠因素就是讲因为压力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是讲家己去瘫痪受伤，还是饮酒啊？外靠因素引起，啊，这外靠因素，那这个压力引起的，吼、哦，我等下我来是甲介绍，这可能就是讲，唔是干人食药啊，你可能爱甲做一寡治疗，吼、哦，做一寡用心理治疗啦，还是行为治疗，用迄种唔是药的方法来治疗，安尼，吼、哦，所以大概这个原因我简单讲了，差不多安尼啦，吼、哦，好，啊，所以讲即马等第一个，咱对我来讲，这个 Vingo 这个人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大概伊差不多是阮精神医学人咧讲这个。吼、哦，这个 psychosomatic medicine 哈、哦，心理个生理，而且伊也是大概拢会介绍伊啦吼、哦。啊，伊个较有名个原因啦吼、哦。其实我古早到伫庄卡吼，我大概我嘛唔知，我记个我是啥物时阵知影捌你这个人，因为吼、哦，我一阵庄卡也无啥物车通看啥，哎、欸，啊，你就是忽然间知讲有啥叫做吼，唔、哦、知是伊名叫做梵高，这安尼名较奇怪还是啥吼、哦？啊，反正就是知影这个人安尼啦吼、哦。啊，我只大概有笑吼，伊大概这个人的个性就是较孤僻，按因家的人吼，拢因家规个家族都做两种工课啦，无就是传道理、传教、做牧师，啊无就是做艺术、卖艺术品，大概这两种安尼吼。因、哦、爸爸本身是新教，伫荷兰新教的牧师啦，啊，伫迄个时阵，荷兰大部分是天主教，啊，所以新教是较弱的一个教安尼吼。啊，伊的个性就大概接下来遮吼、哦，啊，伊主要相当于讲，伊即马变做伫这个世界上较有名吼。上主要原因就是讲，伊迄个图画出来，咱当然吼就看到伊图，咱人是画直线吼，伊拢会安尼，敢那光雷啊安尼吼，嘿，有这个螺旋的这种感觉，吼、哦，啊你讲红啊，大家嘛咧弄那个画安尼，嘿，迄不是讲你安尼乌白画就画出来，迄伊就真正的脑安尼迄落起来，所以伊脑个伊协调这个有问题，所以画出来吼、哦，自然就这种螺旋的感觉，吼、哦，所以伊的图画就是讲伊这个感觉吼。哦因为伊都有迄个病，所以伊画开出来，别人画袂出来，安尼这就无共个所在伫遮了，对啊，吼。所以就是讲，哎，吼，所以我讲吼，我今日要甲大家强调一个观念，就是讲，你啥物时阵软弱，就啥物时阵刚强啦，吼。我今日要介绍遮人，就是讲，咱知影，
无代志去得这个精神的病是一个足见效啊、足痛苦的代志吼。啊，我伫这代志的背后啊吼，也是伊尾啊，变做好这个人，变做公共，变做有名，也是讲变做留一寡咱所想未到的一寡成就吼。这就是这个将代志拢有因两面的一个所在啦吼。好啊，大概这个文哥吼，伊做这代志，其实含伊这个所遇到的一寡生活的这压力有关的吼。啊，因为伊吼，伊成绩无好啦，啊，所以伊二十岁时吼，因家人就讲，啊，你去伦敦吼，去学，去含恁亲戚学画图安尼，所以就去伦敦学画图吼。啊，去伦敦去的时吼，在岁数嘛，吼，啊，岁数就有一个出头家嘛，啊，出头家就有一个出头家查囝吼，啊，出头家查囝吼，迄阵在订婚啊，要结婚啊，因为伊伫伦敦吼，啊，伊伫英国吼，啊，唔好叫伊，唔伊伫荷兰吼，唔好叫伊英国，哦，去英国看讲，哦，啊，这英国的这种 lady 安尼。我大家拢穿白衫咧，种做气质安尼，吼，看起来安尼，根本挡袂掉吼。啊，人个订婚啊，想讲，哦，无见讲袂使啊，安尼，吼。啊，所以有一个怎忽然间汹涌吼，啊，摕鲜花束果，怎跳出来讲啊，你嫁我吧，安尼啦，吼。啊，我走讲，哦 ，Oh my God， 我唔知你的，我唔知你血型啊，唔知你的星座，你要安那嫁你啦，八字你也唔知咧。啊，怎啊叫用古砖，哦，啊，古砖就系啊，吼。所以这是一个代志发生吼，一个压力的代志，啊，结果就开始，吼。开始心情就受影响，啊，因为一线有迄个宗教的背景，就讲，嗯，啊，拢讲神爱世人啊，讲安尼好，人若无要爱我，上帝要爱我，吼，啊，所以就开始吼，有一种吼对宗教开始特别安尼，特别，什么话伊就感觉拢上帝要听，所以伊咧传道，伊只咧卖物件的时候，就拢，吼，人要来看道，伊就讲，你有罪啊，你落地狱，跟信耶稣，哎，哎呦，我刚买一个道呢，你讲好罪，我要去落地狱，啊，所以生理足歹安尼啦，吼。啊，尾啊，伊也想讲要去考神学院，啊，毋过吼，因为伊素质上歹，我考袂掉。啊，考袂掉开始吼，伊就一挂弄病啦，啥物货安尼。哎，因爸爸家己本身是牧师啦，讲好啦，莫咧乱啦，啊无吼，家己安排去吼，较偏僻的所在，因为较偏僻遐吼，迄教会较细间。阮爸爸妈妈是传道理的啦，吼，我住一个所在是因为阮爸爸去用派去迄落关内遐传道理。我是宣教师，我唔是牧师，我是宣教师，所以安尼派来派去，所以我安尼四界安尼走来走去安尼，啊，伊我差不多啊，吼，伊就讲叫我们派去这个较偏僻的这个所在去啊做牧师安尼啦，去啊传道理。啊，我吼，伊你看，伊讲一传一当就叫我们拜拜伊啊，吼，啊再叫我们拜拜伊吼，伊就足有听心的啦，吼，所以伊这个就是我 harmful dysfunction 的钱咧，伊就足有听心的，啊，结果吼，人个教会啊，吼，拢会奉献一寡钱吼，给伊做这個。阮若咧传着你人，无讲薪水，即讲薪水袂使，阮拢讲谢礼啦，吼、哦。所以讲你吼，阮拢讲谢礼的，即安尼是讲薪水，人阮教会拢讲迄木水叫做谢礼，啊人会一寡谢礼互伊吼，啊伊讲哎呦啊，即囡仔大家拢影响不良吼，啊恁个即谢礼互我，伊感觉足唔甘的吼，伊去从即个钱去买一寡环保啦，买一寡物件，搁来分遐囡仔食，家己拢无食啦，家己安尼腰杆呢，吼、哦，啊因为你也无食物件吼，迄血糖就会低嘛，吼、哦，从我拄仔买来，我先。吼、哦，先去食迄落叉鳝鱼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迄落米糕啊，食咧，啊，无安尼，讲我一半啦昏去，吼、哦，当然血糖伤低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伊就是拢无食，哦，啊个礼拜即个禁食期，啊个即卖咧讲道理的时吼，讲我一半忽然间血糖伤低，啊，就蹦一下就昏去安尼啦。啊，你阿会又讲，哎呦，夭寿哦！啊，阮碰时拜到拜到来忝啊，本来讲来礼拜即来教会安尼小坐一下吼，啊，度过一下，结果即卖大家拢做礼拜拢。拢精神足好个，拢足紧张个，讲哦，你来讲道理哦，阮阿弥陀佛，拜托个，你莫阁讲啊，啊，怎安尼一当就去用拜拜伊啊，吼，安尼，啊，因为吼，伊去用死掉啦，啊，之后吼，伊怎安开始伫遐用迄个拿迄落炭笔吼，开始画图安尼，家己学白做，所以伊老实讲，伊足大个成就，有一个足无共款个，所以就是，其实民国对头到尾完全毋爱入去美术学校去学画图。伊是拢家己想家己画的对啊，伊有学过足底，安那用这个油画，无伊无真正完全受过这个美术的训练吼，伊、哦、就开始了画土牛啊，开始画吼、哦。啊，尾啊呢，因为现在所以伊就已经 harmful dysfunction 影响上无好啊，所以这老实讲，已经即个阮讲叫做 adjustment disorder 啦，就是适应的问题有问题吼、哦。啊，伊就尾啊就只好去等下爸爸妈妈带做伙，啊去等下荷兰，啊等下荷兰的时候，伊都好似。好唔好吼？都用一个标志啊吼，都安跳死啊，都搬来因兜住隔壁安尼啦吼，啊住隔壁吼，哎、欸，哇、哦，伊个看到啊，哎就想讲哇，这上帝是有够恶标的啦吼，安、哦、尼、啊、原来是一个较早讲
想爱多少隔壁啊，尔吼，啊，就走去甲因标记讲啊，标记啊，吼，啊，你啊九成货二成新呐，吼，二手货九成新呐，吼，啊，我嘛是啊啦，啊，咱两个搭社会安尼啦，吼，爱搁用迄个 barbecue， 吼，向求爱啦，啊，那叫 barbecue， 吼，伊就人迄阵也无，迄阵吼，迄阵其实迄阵也搁无电火，啊，拢用迄个柴油灯迄种的吼，爱去吼，伊就手捆在迄。迄电话顶管安尼，哈，讲啊，你有爱我无？吼，你有爱我无？哎，讲无啦，唔通讲诶，你有爱我无？我平日胖胖诶，后过变过，啊，吼，安尼用安尼，啊，恁闹到尾啊，吼，因爸讲你换进去搬搬咧，卖去大南街啦，啊，怎离开？吼，啊，离开了以后去海牙，啊，去海牙诶时吼，在底下差不多即嘛，即十一月、十二月时吼，伊做一个 Christian 诶一个记录啊，啊，这记录其实是咱讲徛壁诶啦，吼，伊就按。伊讲，哎呦，啊！你都拢大多，你啊，搁咧叫人客啦。伊讲吼，啊，我都爱加叫贵啊吼。生囝了，我通好有一个收入嘛。我讲我可怜的，啊，怎甲收留这个 Christian 这个人？啊，因为伊是基督，伊是迄落徛壁的吼，所以伊怎将迄个门徒啊吼，怎为何伊啊？所以怎得到门徒？啊，他坦白讲吼，得到门徒了，含咱即摆去得到迄种 HIV 迄落艾滋病同款吼，即到尾拢会伤着脑啊，所以门徒。我等下要讲足侪足侪音乐家吼，即大家拢闻到啦吼。即闻到到尾啊，到神经闻到的时候，会像迄种躁郁迄种现象会出来咧吼。啊，所以尾啊，伊就是因为安尼得到闻到安尼吼。啊，这就是迄个标志吼。人迄阵还佫穿乌衫，啊，佫带一个囡仔吼，啊，伊就去讲 barbecue 啊吼。啊，乌家安尼冻袂掉吼。啊，这是伊早期画图。我讲伊本来伫迄个矿区啊，所以伊拢用遐个人开始做图来。啊，伊吼有一种习惯，伊有一点啊，咱讲的 obsessive。就是讲，会重复，伊感觉一百度会画，拢会有足侪时间会画几落摆、几落摆安尼。譬如讲，伊上面迄个向日葵迄版吼，伊画二十六百，差不多都要同款安尼。伊拢会重复，等下看咧，伊拢会重复画。所以你讲，哎，是不是讲一百其实拢无啥共吼？譬如讲，你看伊即共一个所在，伊两百画就无啥共款。伊即个吼，共迄个景，伊拢会重复安尼画。啊，不过即种个你也甲看吼，总还佫有直线咧，所以表示讲，迄阵病拢还袂压起来。吼，伊若到压起来了吼，就看袂到迄个直线咧啦，吼。哦，啊，这里看，这就是迄个 Christian， 伊画三张，吼、哦，画三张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其实吼，伊即幅图上加点咧，就是讲吼，伊拢写一个 sorrow， 伊所画图都讲，即帮吼有画这个写一个 sorrow 这个物件，啊，就是你要看，伊这其实画了吼，你若用画图看，用这画了嘛不介好啦，吼、哦，这手个脚呢，比如嘛无啥好势安尼吼，啊，吼、哦，啊，迄阵伊就当然咧练习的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若照这个幅图遮大来看吼。哦这不是大块哦，你看原来三比八，这差不多，那个大宅家差不多五个月啦，吼，所以迄阵伊可能还没做位一段时间，这阵差不多差不多六七个月啊，吼，所以六王八都已经较大个啊，吼，所以啊，尾啊 ，Christian 生囝了，伊希望伊讲卖讲去徛边，不过这个 Christian 哦，嘛是讲做爱个安尼回回去的吼，啊两个尾啊个脑壳无好势吼，啊这就是吼，这个 Christian 这个人吼，啊这尾啊呢，伊含这 Christian。嘛是脑瓜不好使，将个邓阿英爸爸，这是纽伦这个所在吼。啊，这个吼，这是要大家看的，就是讲，其实因你看吼，那叫这个比率啦吼。这间教堂其实这个教堂，那我这边我是袂当认，我那个目测吼，这间教堂上坐差不多二十位就坐袂落啊。啊，我发牛教为只大经啊，吼。啊，因为这老远就是讲吼，因为因身高较细啊，伊讲我那拢为干恁细细，但是讲恁爸爸无路用，所以伊条件就爸爸咧迄落教堂甲放大。画较大景的吼，我感觉讲哦，因爸爸是一景安尼，敢若袂输偌多嘞安尼吼吼。其实这吼啊，这张相大家看伊是安尼吼啊，这就是这嘛是同款，你也看吼，伊这阵伊也袂变也袂行起，所以咱个直线吼。啊，咱后壁看吼，你有看到这有迄日本的萨库拉吼，啊有迄富士山吼，啊有这个意境吼。其实伊最爱这日本的这个物件啦吼，伊最爱这日本的这个物件啊，所以吼伊拢会伫这个背景吼，总会藏起哩。啊，英国伊上红感觉。和别人较无同款的是讲，伊吼，伊其实伊啥物色，伊拢家己。譬如讲，你即摆看这白色，伊若感觉讲这爱红色，伊家己在咧画红色，伊家己无一定完全照迄个物件画出来吼。所以伊的图吼有足侪，伊家己的想象伫内底。啊，伊要爱啥物色就家己画啥物色吼。啊，伊是伫差不多即个1888年到1890年的是过身啦。伫过身前的两年开始精神开始有各样出来，所以。伫这个1888年以后所画的图，拢较有简单安尼啦吼。啊，伊1888年，伊本来是去，因为爸爸死了吼，伊本来是去巴黎遐吼，含弟弟大社会，啊，我伫遐，
迄阵迄个印象派吼，作者啊，伊感觉竞争无好，爱怎啊走落来法国的南边，伫即个阿雷斯吼，可能迄叫做普罗旺斯啦，有个人可能有去过吼。啊，伊走来遮，啊，伊邀请即个高更来堪比做伙吼。啊，伊准备即间房间吼，这是伊话准备即间房间两个要带做伙安尼吼。啊，不过即个高更吼，你看即高更安尼吼，高更我是一个另外一个怪咖啦吼。啊，我高更先做引导，佮大平安尼啦吼。啊，结果吼，两个定来去饮酒，饮诶好。啊，高更另外咧忙，就讲啊，阿斌啊，你立钱啊，我要转来啊，啊，就转来讲哦，哇、哦，啊，特别咧饮酒，拢爽到你，苦到我，伊就足气诶吼。啊，结果吼、哦，发生这代志吼，当然因两个有足侪冲突咧。尾后伊就是用，啥咧也挂也耳光，这是其实就是一个 turning point， 就是伫这时阵开始伊精神出问题啊。因为迄个时阵伊足爱这个酒店内底有一个厨子啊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厨子叫做 Rachel 啊，叫做那中文叫做哪个 Rachel R A C H E 咯，咱讲 Rachel 啊 ，Rachel 这个人吼、哦，那照圣经咧写 ，Rachel 这个人目珠应该足水足大蕊的，所以那理论上你也叫那家己你那吼、哦，你也感觉你家己目珠大蕊，你不会英语嘛？你叫 Rachel， 就知影目珠大蕊的意思吼。啊，这个查某叫做 Rachel， 啊，伊可能真介意，啊，我都唔知变哪讲安尼，啊，唔知变哪讲，伊就想讲吼，哎、欸，我就。提一个物件来送伊安尼啦吼，啊想讲，哎、欸，我来送啥物？啊想想咧吼，哎，咱要送个就送个，愈奇卡愈好。敢若我有别人无个物件啦，吼、哦，你看迄阵想法就去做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伊就常常咧画迄种家己图，画咧讲，嗯，啊，这耳啊两边啦，兼一边啊，佮另外一边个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咱夹刀啊，对这刀耳啊，怎切钱哦？啊包咧吼，啊怎走去迄个酒店？讲，哎 ，surprise， 啊怎弹起安尼？吼、哦，啊，怎看就惊一条啦，吼，啊惊一条了吼，伊。